锵锵三人行，曼丽啊，今天咱们迎来了文道啊，就行了。对，这个现在曼丽是著名的美女作家，你知道吗？是，就是作家。嗯，作家，而且呢，这个家学渊源啊，好像这个祖父祖母都是民国人士。那是谁的？谁的祖父祖母也是民国？什么话？你这不是他？他写过一个书叫《琉璃》。琉璃时代啊。对，因为他家里就那个祖父祖母的民国味道特别重，所以他有很多这个记忆，而且呢还来自一个伤感的城市，人家是南京美女。嗯，对，南京怎么给他伤感了？南京啊，南京市民要不最近伤感了，你知道吗？嗯，南京市民，你知道怎么伤感吗？我给你打听个事儿。嗯，南京有这个法国梧桐。那当然。对，最近引起好多人这个争议，但政府也得出来说，因为要建那个地铁啊，三号线呢还是十号线呢，所以呢，就是说据说是不得不要迁走多少棵法国梧桐树。嗯，然后这个时候网上就开始那个咆哮了，就说南京市民呢，就说保住我们的法国梧桐。哎，我最近跟一个爱树的哥们儿在一起聊啊，这人有钱了，连树都玩儿。你知道所谓爱树？那天我跟一个有钱的吧在聊，他说我你喜欢什么？他问我，我说我喜欢树，啊，他说我也喜欢树，他说哎呦这啥咱有话题，他说我院子里好多棵呢。我一听说这是怎么个喜欢，从陕西从山东，他就是看上一棵树啊，得花很大的功夫，运来。所以他就知道，他说很多都活不下去。对对，他这么喜欢法就害了人家了，就是叫人挪活，就有点像强抢民女的感觉。人家那女的不爱你，你硬把人家抢来，结果忧郁死了，忧郁而死。是是是，所以我就跟你打听打听南京这个梧桐的事儿了。这个两位都去过南京吗？那是多次了。那个梧桐树非常漂亮，而且是民国时候就有，它是在城市里面的，做的是一个冠状的修剪，是，所以呢就可以为老百姓，就是夏天是很阴凉，挡风遮雨。然后往孙中山先生陵墓去的那个叫守陵树，所以它是往天上修剪，那个树长得就特别高，特别直。啊，所以我往哪儿它跟着你修剪长是吗？对，它是你往天上修剪，它往天上长，它往天上长。你横着修剪，它横着长，它横着长。所以南京城市的梧桐树，它听人话呀。所以南京城市的梧桐树啊，你如果走在城区里，夏天南京是火炉啊，是，你几乎感受不到太阳，真是绿荫遮天啊。然后你要往孙中山陵墓去，你就觉得那个树的生长啊，给你带来那种庄严肃穆，就跟士兵一样，非常高，非常威严，笔直的两排树顺着那个山路。哎呦，咱看看这个照片。对啊，我想起来了，我曾经徜徉在这个下边啊。哎呦，我想起来了。然后再看下一张。哦，这是刨了，这是刨了，这是在移，这是在迁移这个树啊。怪不得，因为我是南京人，就南京人有几样东西不能动，排名第一的就是梧桐树。我记得那个90年代的时候，就南京要做旧城改造嘛，好像是太平南路还是一条老街，就是要砍树。就是你知道南京这个城市很有意思啊，就市民非常规范。这个北京有这个三个轮子的车叫蹦蹦，南京叫马自达，就是很不安全的。说曾经说要取缔，一夜之间，南京叫马自达，对，马自达不是一个牌子的车吗？对对对，一夜之间20000辆这个三轮车的机主都把车子上交，包括残疾车全部，就它非常规范的一个地方。但是当年因为砍树，所有电台、电视台、电话全部打爆，就市民不能接受。就是，所以后来我就想，为什么？一个就是确实梧桐树啊，我作为一个南京人，我太能体会，在那么炎热的地方，你走在一个树荫下，你对一个植物的那种感激之情啊，就是它让我能够在这么热的地方可以走路，可以行走，你感激它。另外一个就是你看见那么粗大的树干啊，你知道这是历史啊，这是文明啊，这是时间啊，它是一个荣誉啊。你到南京，你对有它的印象吗？对，我觉得这个很有意思的地方，这个梧桐树今天都叫法国梧桐，对不 对？包括上海也有很多梧桐树叫法国梧桐。法国梧桐不是法国梧桐，法国梧桐是中国原产的，哦，是后来移植到法国去，再带回来。我们今天都说是法国梧桐，这是中国的骄傲啊。哎呦，你到了法国问人家，人家都说的是都知道是中国的，在法国叫中国梧桐。对，反正是都知道是中国来的法国梧桐。而且你很有意思，就按照道理建地铁是对市民有方便，
但是你看南京人，我可以不要这个方便，请你不要动我的树。对啊，这是我的美感，我的历史，这是我，这是我、哎、我的心中的心头所爱。对，我这那我跟这南京人民真是心有戚戚焉呐。我是跟你说，我拍的这个树的照片呢、大概得有十个 G。就是我是特别爱树的，其实某种程度上我是个树痴，我特别喜欢树，你知道吗？就是我在任何地方啊，我都拍这个树。但是这个树，你比如说你像在深圳，我见着一条这个华侨城附近呢、有这么一个树，就像你说这法国梧桐，南京多奢侈，就是这个树荫在空中能搭在一起，对，那搭在一起。我就管那个地方叫人间仙境了，你知道我给起外号，跟朋友一说，我说领你们去一趟人间仙境，就100米长的这么一个小径，别的那个树都是没有形成遮阴的呀。而且我是说，为什么我说要有功夫，我给大家看看，我这展览一下，我拍这个树啊，这是活体雕塑，这是你要这样去理解它，就像是看博物馆呢，什么样的雕塑家。怪不得现在有些个现代艺术家，他会直接从那个山上啊挖那个大的那个枯树和树根，作为这本身这个现成的东西拿到博物馆去展览。对，那就比罗那是天工，就是你看像在这个华山，你看华山那个山呢，华山那个山，我觉得那就是中国山水画，因为像这个华山呢是白的石头，石头是白的呀。对吧？那就跟国画，而且他那个松啊，有名的叫华山松嘛，华山那个头啊，都是像龙一样，就是还不是像龙，一个地方一个地方真不一样。华山那个松，所有的尖儿啊，都像一个鹦鹉的脑袋，或者像个猴那种虬曲啊，扭结。再有，你像潭柘寺，我建议大家你去潭柘寺，潭柘寺有两个千年银杏。千年银杏，其中最著名的一个叫帝王松嘛。帝王松最孱弱的那一阵儿，就是在清朝的时候，很奇有传说嘛，每一个皇帝登基，他就长出一个枝干，然后最弱的最歪那枝干，他们说你看那是溥仪，那是最后一个皇脉。后来不是枯了一颗吗？那不是，那是在北京的另一个庙啊，所以我就觉得这个可惜，那叫抱塔松啊，还是柏呀、一边一个，你知道吗？我就常常去观赏那中间一个佛塔嘛，但是这个后来有几年没去，我再去一看，我说哎，怎么左边这个像个水泥的，大概是死了，他们就弄了个假的。其实我觉得它就是枯了，也很美，你就保留这个枯干在这里啊，它这个是雕塑啊。我记得我刚到北京来有一次春天出去，我迎面看见街上那个枯枝上开了红色的花，我当时特别惊艳啊，因为南方很多植物，我说北京有这么美的植物啊，我赶紧穿过那个等红绿灯，然后过马路，我要去看。我到了近前一看，假花。哎呦，你是我这我太熟悉了。但是这个但是我们的这个水平啊，在与日俱进。我跟你说，你别说这个古董拍卖市场上都乱真了啊！去年我去一个地方，一个什么房地产啊，然后让我去看的这个住在他们那个一个房子里，所谓这个豪宅，让我体验一下啊。然后呢，你知道吗？我一直以为窗户外头，当然没有认真看，我一直以为窗户外头是一片草坪和那个远处有几棵树。到我临走的时候，我定睛一瞅啊，是画，是一张画。你说哎，这能骗了我的，就是住这2天，我一直觉得外边是草坪和树，我就说这个咱这个水平啊，造假的能力之高，真的是可以乱真啊。这个咱们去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这个树啊真是很有感情的，而且我有时候老觉着我凝望一棵树啊，能够得到很多很多的这个启发，甚至他能教给你啊，人该怎样活着，是吧？当然，是吧？哎，闻到这方面，而且树呢，我们要注意，特别是城市里面的树啊，它不只是个自然的东西，它往往也是人工的，对不对？对比如说像南京的梧桐树，其实是人种的，然后它是一个人跟自然合作、协调、
商量之下的一个成品。人决定要种这个树在寺庙里面，在建筑物旁边，在城市里面，这是人做的决定。树该怎么长是个天然的事情，这中间这个过程你怎么对它施肥，怎么样给它浇水，它怎么样慢慢长大，它跟城市怎么互动。你看一个城市的树，你看到的不是自然，你看到的是这个城市几百年来它的市民每一代人跟自然怎么样打交道。嗯，活生生的记忆都在那个树里面。它跟一个石构的建筑不同，一个建筑物也许纯粹是人工的，然后会倒会怎么样，就摆在那不动了。但树不一样，它一直在变，它一直在长，它是一个很活生生的东西。这个最好的象征不就是阿凡达吗？对啊，你记得阿凡达就是毁了那棵树吗？对啊，那棵树就是一个世界啊，对啊，一个民族啊。对啊，是吧？可是今天的中国很有趣的地方就在于，今天的中国人对树有感情，或者说对我们身边的这种自然作物的感情或者认识太深的人实在非常少。你比如说，你不像很多人就慨叹说去德国旅行，德国随便一个小孩走到树林能够认出100多种树。嗯，日本人也是这样，因为日本我们知道在江户幕府时代有封山令。他日本今天很多的森林很多什么，其实是江户时代故意种出来而且保存不让人碰，因为他们崇拜树木。那但是中国不一样，中国我们不只砍树，而且你问一般，你到现在小学你去问一下这些小孩，他认得出这个街上这些树吗？我很怀疑。今天我们是基本上什么自然作物植物花草，我都早就叫四体不勤五谷不分了，那我都认不出来叫什么松和柏，我都分不清楚，我只是觉得好看。那你们，那我觉得在南京，你就像我从小就是会去这些，因为城市里很多树啊，然后公园也很多，然后它每个公园都会挂牌，树上这是什么树多少年，所以我们还是认识很多植物，很不错。对，所以就是你刚才就闻到讲这个，我就想起你那个朋友啊，就我说今天这个人跟物的关系啊变得很奇怪。你喜欢一棵树，你明明知道气候水土都很重要，都很重要，你偏要把它挖到你的院子里来，就为什么占有叫画地为牢，把它画到你的牢狱里来，你就占有它，宁愿冒着它，你让它冒着生命危险，很有可能这个树挪过来就死掉了。就是这叫做我得不到的女人，我也不让别人得到的，是吧？哎，现在就说人你有了条件，就恨不能把全世界都搬自己家呀。对啊，没错，对吧？打造一个，你说你像古代的时候的，不说古代，你像张大千。你说他就是说，有人说张大千不是个猿猴变的吗？一个黑，就所以就说他妈妈生他的时候梦见一个那个黑猿，一个猿。而且他张大千，你见过他脱了衣服的样子吗？就是没见过，您见过？就是黑毛，见过全通体黑毛。他张大千在巴西弄一个什么园子？对，他就是养动物，他恨不能开一动物园。是，那这就是哎，他就是中国的古从古以来就有这种意识吧？有。但以前中国当然也有造园，会移一些树啊或什么，但是问题是得一来得很讲究。这是很细致的一个功夫。那我不知道今天我们做不做得到。当然到现在你说要搬树也是一个非常浩大的工程。非常不容易的工程。非常不容易，特别是老树你怎么样原棵起来再挪移啊，这是很困难很困难的一个很大的学问，非常贵的。没错，我问过一个这个搞园林的，他说你比如说要是跨省啊，好比说从陕西省弄一棵树，他知道你这个得挖它多大的一个球啊，把它那个根包住啊，非常巨大的一个土，但是他都说呀，真是不能保证100%成活。就是这是这个树啊一挪了，就精心，这是一个非常科学的一个事情。没错，所以我在想，比如说像我又想起来，像香港也是这样子。香港有一些地产商，像李嘉诚他们长实集团，改造什么古建筑挖山，就人家一棵树好好的，就给他们活生生弄死了。还活着的那些呢，就种在一个像很可怜那个花圃一样的地方里面。这种很常见。那这种想法背后的意识是什么？就是完全都是短期牟利。我今天觉得我这么做方便交通，我今天这么做好卖地，我今天这么做怎么样，然后就去破坏它。我们在糟蹋很多祖先留下来的东西，我们过去是破坏古建筑，但是我们常常忽略了，就树是一种比古建筑有时候更能说明我们的历史的东西。对，对不对？
对，我觉得今天很有意思，就是什么问题最便宜的方式去解决，比如文涛你看见的，就是什么最便宜啊？植树造林很难啊，需要时间，需要精力，给你画一幅画，自己骗自己，用水泥做棵树，用水泥做一棵树，都是，我觉得都是这种自我欺骗。所以说啊，要不说树犹如此，人何以堪呢？对啊，对啊，还真的是。而且这个树，我为什么就是有着深深的感情啊？我不要看很多片子啊，你知道，你想象不到，在这个为什么说亚马逊森林你要保护啊？那个里边那个树巨大的呀，跟摩天大楼，你能想象到吗？摩天大楼那么高的那个树啊，以至于你要知道，在森林里的这个动物的生活呀，其实就有不同的高度的。对对 对, 对。比如说，在50米高度上，有一些动物在这生活。是。它们比如说这个胳膊长，或者这个唰一下就从这个树冠跳到那个树冠。所以说，为什么说《阿凡达》的故事啊，它就是从这个里边得到启发呀？你把这树一砍呢、啊，这个物种就灭绝掉了，就灭绝，就灭了。所以比如说在加州啊，我以前我也住过加州嘛，加州很多红杉林。那个红杉应该是世界上最高的一种树嘛，它也是达到百米以上。那一整片红杉林它也是分层去看，它那个因为它的树又高又老，所以它很奇怪，它那个树其实长到很高的地方，有部分中间是枯枯的，或者这个树皮被挖出了一个洞了已经。但那个洞里面有小生态系，就你了解吗？一棵树的大概50-60米高离地，这里面一个树洞，树洞里面有某些虫，然后有某些蜥蜴是吃那些虫，又有某些鸟是吃那些蜥蜴，是有只有到上面才看得到。所以现在很多地方流行一种看树的方法，一些植物公园或原始森林就喜欢在树冠顶做一种索道。那过去我们人看树都在底下看，对对对，那所以你走这种索道你就能够看树冠。现在有很多像马来西亚、印尼这些地方都有这种旅游，那是很壮观的。你想象你在一个树林顶上面，你穿梭在上面看，你那是从来没有的角度，那是很感人、很感人的一件事情。我有时候看这个树啊，你像这个柬埔寨吴哥窟，你跟一个树到后来把一个古代的石头宫殿树根又长出来，把它给包住了。是，你知道我有一种很奇怪的联想，不知道是不是正确啊？就是说，他们有人说男人和女人呢、啊？没有本质的分别，只是划分，其实只是程度的分别。我们是同一个物种，这是程度的分别。我甚至现在想啊，可能动物和植物也没有本质的分别。会不会植物啊，就是最缓慢的动物？你明白我在瞎想什么？知道你是不是植物是一种最慢最慢的动物？就是对，你是说树的生长，它的这个生命的生长比较缓慢？但是它本质上是一个生命体，对，这其实是很多学者也讨论，就我们关于动物植物的区分了、有时候比如说小学生学的就是动物会动，植物不会动，那当然不是，因为植物也会开花结果，那也叫动，对不对？也会动。但是问题是还有很多别的东西来考量，比如说它的感觉怎么样。那现在越来越多学者证明，就植物有感觉，有感觉。那过去说植物是不会感觉疼，不会怎么样，但现在开始越来越多人发现有很多植物它会有感受，它会痛，甚至有植物，有人认为啊，部分植物是有情绪的啊。那所以这个区分的确变得越来越模糊了。没错，有的那树还当杀手呢，你知道吗？你往那儿一躺，把你围起来，勒死了。它那个就是我们讲这个物理学上，就是说好像宏观的物理学，比如我们这个树啊，它是不会动的。如果用那个量子力学看。就是它里面是无数的那个原子，甚至比原子更微小，它是一个随时在活动的一个状态。当然了，如果量子力学的桌子都在动，没错，对，世界上没有不动的东西。是，世界上没有不动。我们之间呢，你以为我跟你是分隔的吗？不是。我们这个，我这原子分分钟蹭蹭蹭都爬你全身。对，你们不断在相互交换。对对对，我们一直在干嘛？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所以啊，就是说，不能叫有一种价值观叫人类中心，对，价值观啊。是，你比如说，我们说像那天说是、世界浩劫啊、海啸啊、世界末日啊，那只不过是因为地震震塌了你人类的房子，对，对吗？
所以，但是我又想说回到砍树这个问题啊，就是说树，那当然今天很多人，我们今天出现了一种保存物种的观念，比如说保护树木、保护什么的。那以前的人给人的感觉就好像用很多木材啊、砍树啊，好像很不环保、不爱惜生命。但其实我在想，以前的人啊，他有另外一种很奇怪的想法，也很有趣。比如说，我看过一些以前的老匠人啊，包括欧洲或者是我们亚洲一些做木材的一些师傅，我看一些他们的访问，他们常常说一种话，那种话让我觉得很奇妙。他们说什么？他们说，我今天用来做澡盆的这个木头，是种非常好的枕木。这个木怎么好，这树多难得多难得。那你就想说，那这么好的树，原来那么珍贵那么长寿的树，你把它砍了做这个不可惜吗？他们的讲法是什么？说正因为它如此可贵，到了我手上，我做这东西我不能浪费它，不能让它白白牺牲。就等于我见过一些好厨师啊，他说宰了一个鸡，宰了一头牛，为了要给人吃，我不能浪费掉它。没错，没错，那就像是这个明清的时候能工巧匠，你有这个紫檀是吧，故宫里头那得乾隆皇帝批准才能用这个紫檀，那做起来岂不是精雕细刻。对，他这个是以物换物啊，这个我其实倒是感觉，就比如说我们做创作写作，就你有时候我看树，我就觉得啊，它是个生命，然后它从一个根发展，然后长出无数的枝桠，然后你就觉得你跟着它一起生长，就是当你去写一个东西的时候，好像这个点进去，然后它变成一个根，然后长出很多枝桠，就是我觉得树，跟人的这个关系。你说的我太有感触了，你知道，就是我对我小时候的记忆啊，我在石家庄我们那个楼门口，我老以为啊，我小时候的童年就是在我们家门口两棵大树之间玩儿。所以我一直以为我们家门口有个广场，这两棵大树为两个端点。近日我回去一看呢，我才发现呢，这两棵树之间才30米，你知道吗？人大了，尺度不一样，当年的空间小了，可是我看那两棵树啊老了，你明白这种，我就觉得哎呀，这个树我太有感情了，我们玩什么都在这棵树上。那比如说那个时候啊，这个玩审讯的游戏，把小女孩也是绑在这个树上抽她，对吧？就是很多小时候怎么，你这个人真不我们不能反响、啊、国民党小时候玩尿泥玩绑女还在树上刑讯，对，大傻侠嘛，都绑。接着下来为您播出珍宝总动员，对，我觉得太过分了。